大家好，在上一支影片有提到，去朋友家整理花花的时候，发觉他这棵紫香兰摇头晃脑的，这分明是烂根的迹象。当时有建议他修根换植料，他说家里没有理想的植料，问我能不能带回家用我家的植料帮他换。那当然可以啦，后面呢，我就把他带回了家。现在面前是2棵紫香兰，左边这一棵就是朋友那里拿回来的，右边这一棵有红色外杯的，就是我自己的。去年圣诞节之前买了2棵，这一棵就送给朋友了，这一棵含苞待放的，就留给自己的。给他们用的容器和植料都是一模一样的。当初送朋友的时候，这个容器那么差。肯定要给他换容器了。加上我的习惯是第一时间拆植料，管它有没有花花。完了之后，这样子弄好了就送给朋友。我自己的这一棵也是含苞待放的，带着花苞换了植料。朋友养的这一棵紫香兰，花后长了3个芽，长得还挺壮的。而我自己的这一棵呢，长了1个芽，但是它没有烂根。紫香兰的外形看上去跟文心兰的外形极为相似，但是它们长芽和长花梗有很大的区别。紫香兰先长芽，然后从芽芽的旁边长出花梗，开完花以后，它的这些叶子慢慢的脱落，再形成球茎。而文心兰是由苗长成大大的球茎，然后再从大大的球茎的旁边长出花梗来开花，这就是它们长花梗不一样的地方。好吧，我们现在开始托盆。它的根看样子是烂了很多，摸到好多都是软软的、空心的。剪刀要消毒，我们一条一条的摸摸看看，因为它所有的根颜色都很深。很难分辨哪些是健康的，哪些是烂掉的。我们尽量的就保留的是比较硬的根。既然脱盆出来了，那我们就要把它修剪、清理、彻底一些，最后剩下那么少的根。我的这一棵也换植料，先把剪刀消毒备用。我的这一棵，你看根很多的吧，根的颜色都不一样。根都把植料包得紧紧的，也有一点点烂根，但不多，这很正常。尽量的不要弄断健康的根。在修剪的时候，我可以稍微修剪的狠一些，比如有一些不太理想的根，虽然是硬的，我也会把它剪掉。刚才朋友那棵没有什么根了，就要尽量的去保留，小心的剪。而我的这一棵，那么多的根，可以大胆的剪，当然茎部那些位置也要给它清理干净。反正都脱盆了，就清除干净一些吧。修剪好以后，天壤之别，看根的颜色都看得出来。接下来我会用万能护理液养护配方，来给它们进行消毒杀菌，还可以催根、催芽。先喷它的根部，然后茎部叶子，都跟它们喷洒一遍。现在我用外用土来种植这2棵紫香兰。先种我的这一棵，容器换了，内杯比以前那个内杯大了一些，周边和底部都是有孔的。我们要调整好位置，长芽的那一边留多一点空间，以便它以后继续往那边长芽。之前呢，用外用基质种过豆兰，感觉它的效果不错，判断是否需要浇水也比较简单稳当。紫香兰跟豆兰一样，都属于地生兰。那这2棵紫香兰，我也用同样的万用基质，我也称它为万用土来种植。面上再铺一层薄薄的赤玉土，内外杯交贴，种好了。接下来种朋友这棵紫香兰。这棵紫香兰的容器变小了，也是内外杯交贴，
那杯是有孔的。为什么我的那一颗容器换大的，而它的这一颗容器会换小的呢？那是要看跟多少来换容器。把兰花放进去，有一点点空间，那这个容器就刚刚好。所以它这个呢，根越来越少，容器就越来越小。我的那一颗根越来越多，容器就越来越大，这个大概就明白了吧。这个内杯只是底部有孔，周边是没有孔的。我之前种地生兰，比如豆兰呢、紫香兰呢，都用的是泥炭土加珍珠岩。但是呢，它有一个不好的地方，就是有时控制不好浇水的量，有时又很难判断是否应该浇水。最主要还是判断是否给水这个环节把握不好。那我这个朋友就是没有把握好是否应该浇水，有的时候并不需要浇水的时候他也跟他浇水了，有的时候很需要浇水的时候他又没有给他浇水，干得过头了，湿得过头了，这样子呢导致烂根。原本它是长得挺好的，你看它长的芽比我的那一颗的芽还多了。那我用这个万用基质呢，之前有试过给豆兰用过，都挺不错的。因为这个万用基质它比之前用的泥炭土加珍珠岩更加透气，更加利水，非常适合我们养在室内不够通风的这种环境。另外呀，上面还加了一层薄薄的赤鱼土，当观察是否需要浇水的时候，看上面的赤鱼土干了，我们就可以浇水了。上面的赤鱼土没干，我们就暂时不浇水。这样子的话，水分不会太多，也不会太少，就不会像我朋友的这一颗这样子，本来长得好好的，怎么把根给养烂了，他都不知道。就是水分控制不当，浇水不当，判断不正确，就是判断是否浇水失误了，然后水分没有控制得当，所以就导致烂根了。那关于这个万用基质的配法，我会把链接放在影片的下方，需要了解的朋友呢，点击链接你就可以看到了。看看这一颗之前的容器是这样的，刚刚好贴着那个边缘，因为跟它换了一个高一点点大一点点的容器。那现在套在这个外杯里面，你就看得出来是不是大了很多啊。好，两颗种好了，我们暂时不给它们两个浇水。我们刚才不是跟它修剪过根部吗？让它的伤口干了愈合了，我们再给它浇水。刚才有跟它喷万能护理液，它的根还是湿湿润润的，所以暂时不用担心它很干。明天我们就可以给它们两个浇水了。现在是第二天，准备给它俩浇水。浇水之前，我们先看看它的根吧。经过一晚上，它的根已经很干了，想必它的伤口已经愈合了吧。另外这一颗小容器的，它的根也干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呢，就要用泡盆的方式来浇水。这个容器，这个外杯矮了一点，我会跟它换一个外杯，换一个大小一样的外杯把它套起来，内外杯交贴。这一颗小的也是，这里是我装来的自来水，刚刚从水龙头那里直接放的。浇水的时候你留意一下面上的赤鱼土干的是什么颜色，湿的是什么颜色，有利于我们将来判断面上的赤鱼土干了就可以浇水了，面上的赤鱼土还是湿的就暂时不浇水。是不是很简单？浇一次水你就知道了怎么判断，反正就是面上的赤鱼土干了就浇水，不是等里面的赤鱼土哦，里面的赤鱼土干了就很干了，面上的赤鱼土干了我们就可以浇水了。这颗小的呢根很少，跟它泡五分钟就可以了。这颗大的根比较多，我们可以给它泡十分钟。五分钟过去了，我们要把这颗小的拎上来，然后把外杯里面的水倒掉，再把它放回去，继续这种内外杯交贴的种植方法，这一颗的浇水动作就完成了。用这种万用土
种低深蓝的好处是它比较透气利水，还很容易判断是否可以浇水，省时省力，方便快捷。最主要的是很稳当，10分钟左右。同样的，把这一颗拎上来，把外杯里面的水倒掉就是了。我会用上之前的这个红色的外杯，因为这个外杯可以阻挡阳光，以免它根部长青苔。给这两棵紫香兰修根、换植料、换容器以及浇水过程就完成了，好吧？今天的影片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